咬耳朵啊？好像好神奇的样子，你。难道我多余吗？不多余，不多余。你生了两个儿子。大家看到了没？车子开到院子里面来了，收拾行李了。好饿啊！现在已经快四点了。这是我从登峰那里带回来的这个饼。当时呢，我就会想吃这个东西的时候，我就想起来，这种东西，我公公婆婆绝对爱吃。吃完泡面，洗澡睡觉。明天，公公一起来，一看到这个车子在这里，哎，一整天又说不出话来了。那没办法，那总要回去。小孩子在家里面。说实话，阿伟前两天就急着要回去了，不忍心他的小棉袄一个人在家里面，就天天急着要回去。本来我是说多休息一两天哈，他就说不行，一定要回去。其实我跟阿伟两个人都摔了个遮着屁股都摔得快花了。我昨天晚上摔了，我今天从腰的这一节到这一节全部都是痛的。那他要回去，其实我也想回家，我就担心他，他又担心我，我们两个真的是感冒又一起感冒，我怀疑我阳了，真的，基本上味觉也没有，嗅觉也没有，浑身都痛无力。不过今天好多了，声音也好多了，也比较不咳了。其实在这里玩，如果人多挺好玩的，我也会玩的，都舍不得回家。然后呢，过一段时间我就特想回家。回了家啦，又想着说，这段时间老家有啥，又回可以回去玩一下。比如说有荠荠菜的时候，我就想回来。明年估计有笋子了，我又跑回来了。其实我挺爱玩的，我就喜欢在农村跑来跑去，跑来跑去。城市待久了，我觉得也挺腻的，真的。但是你让我在农村待的久了，说真心话，我也待不住。就要这里跑跑，那里跑跑，闲不住的孩子，老孩子吧。吃饱喝足了，关上大门睡觉，起床再说了。不过现在几点？现在五点了，吃吃弄弄弄到五点去了。等一下天马上就要亮了，这天其实都已经渐渐的亮了，只是可能视频看不太清楚。现在这个季节太尴尬了，都没菜吃了。顾客说想吃随时来。现在正嫩，刚刚好吃。对。现在这个季节很尴尬，没有菜吃啊。没有充实。都没有菜吃。那再五天都吃完了。再五天那么快？现在都吃完了。那个大白菜也可以吃哦。这也可以吃。哦。没饱，没饱，没饱。给你看一下我做的鱼。咦，真的好吃！你的口水别喷出来了，你端过去吧，我再炒南瓜。好。等一下再装吧，装一个碗。装不完。做好了。辛苦了哟。不辛苦呀。南瓜他应该也是。吃饭了，那你都不吃饱教教我。还没有啊，还没吃饱嘞，我们也还没吃嘞。这南瓜，这丝瓜，这鱼小心看有没有骨头，应该是没骨啊。我们家女人比较大，看到没有，女人先上桌吃。在老妈的带领下，两个儿媳上桌先吃啊。好吃吗？嗯。晚上你们就吃不到我煮的菜。什么时候啊？机会多了是啊，煮到什么时候？你跟我回去，今天有的吃。马上收拾行李，跟他去上楼。不行啊，
玉米快熟成熟了。老爸又说，不用了，真的腰多啊，不用你帮忙，快走。没事，老爸说我要在家帮忙，对你走，你去玩。说的是小鸡，好像好生气的样子一样。难不成我多余吗？不多余，不多余。你生了两个儿子。哎，他自己生的，不是我。这用完就是多余了，你老公的。用完了就多余了。每次收麦子。不用，说玉米不用，干啥都不用。哎呀，我要笑死我了！哎呀，把老爸笑的都站起来了，你看到没有？老爸很怕挨骂。哎呀！好干。中啊！中啊！走！不要我就不要我，苏经理啊，苏经理，然后你们出发你。你怎么不说你过段时间你带他坐一下飞机？你这车比较方便。那坐车久，你带他坐飞机，坐车他不行。